安，真欢喜咱搁一摆三甲主日，咱用即个所在来敬拜咱的主上帝。咱的教会是一个充满三听的教会，咱的教会是一个充满尊主最大、敬拜主敬义的教会。阿门。咱搁一摆做伙下头来祈祷。主啊，阮知阮是你的囝儿，无论什么款的生命情景，你拢成做阮生命的关台，成做阮的瓦壳甲帮助。因为你疼阮，你应阮的代志，无有一项事得着延迟。因为你包容阮的过失，唔愿阮一人沉沦。反倒当你毋望阮会当人人拢悔改归你。主啊，阮的教会需要安尼的理想甲规律。愿上帝你帮助阮的灵魂，帮助阮的生命，互阮的生命得救的内面，通大大来见证上帝你的救赎。主，阮需要你。需要你用你的听甲稳定，搁一次来赏赐互阮，伫灵性上的感动，温存做工的快乐，互阮对主你的听的教诲，互阮会当尽心尽力来为主你做工。主，阮学习有好的德行，阮自然有好的见证。愿上帝你亲自伫阮的中间，亲自来使用阮，帮助阮。搁一摆通过你的回顾来聆听你的心意，祈祷恳求，靠主耶稣的名来求。阿门。咱做伙来念，主耶华上帝是阮生命的家伙。主耶稣，咱的耶华上帝敢是咱的牧者？是。我想恁的心甲我共款，对于我嘛是共款，拢要举双手讲阿门，哈利路亚，多咱的主，因为伊帮助咱，互咱的生命会当得着活。所以今仔日的圣经在一开始，耶稣搁一摆甲咱讲，伊讲我是恁的主，恁的先生，也就是老师，要愈要洗恁的脚。耶稣一开始就讲起伊的身份，伊讲伊是咱的主。伊是咱的老师，真做咱生命的教导者。所以我感觉耶稣伊讲的每一句话拢真有意思，甚至拢有伊的顺序啦吼，有他的顺序。所以每一摆当咱咧读上帝话时阵，你着好好去看圣经在咧头前甲后壁哩，伊咧讲的意思。所以耶稣伊搁一摆嘛搁互我想起圣经内面，咱拢真熟的一段圣经在咧起头，诗篇23篇的第一节就开始讲啥物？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安怎？我无欠亏。咱时常会讲，我无欠亏，我必不致缺乏。这个欠亏，若按照伊原文内底意思，有一个真要紧，就是咱的生活内面有当时是食物，甚至是得到生命的滋润，甚至互咱的灵的生命会当得到青菜，甚至咱的生命会当清楚在我靠我的主耶和华上帝，我安怎有诶一个上帝咧甲我带领我，甚至当上帝咧带领我的时阵，我的生命就得到平安，甚至互我的生命当我伫软弱、艰苦、忧伤的内底，我的生命得到安慰。甚至当我拄着患难的中间，有时我要开始要去行去做的时阵，互我无比较惊惊，反倒当我得到好。另外兄弟姊妹，咱的生命当清楚在上帝互咱生一遮尔丰富的内底，你的生命就享受着上帝所互你的生命是充满稳定，是会当荣耀上帝，是充满主的荣耀甲喜乐。另外兄弟姊妹，基督徒有福气无？基督徒的福气就是尊主最大的福气。基督徒的福气是因为伊尊主最大，互伊的生命完全互主来掌管。所以，各位兄弟姊妹，咱会当互主真做咱的牧者，阿门。咱知影耶和华上帝是咱的牧者，所以原本一个好的无比的事情，就是因为上帝耶和华神透过耶稣基督再一次救赎我们的罪。让我们的罪能够重新得以圣洁，来到神的面前得到他的保护。所以，上帝必然对伊的羊群、对伊的羊仔，伊会负起真大的责任。所以，伊伫咱今日圣经第15节的中间，伊讲啥物？我互恁，甲恁做一个模样啊！我甲恁做一个模样，是要叫恁照着我恁所做去做。所以耶稣吼，毋是讲凊彩讲，伊是安怎？伊是讲了，互咱知影，
唔那真做咱的保护，甚至爱咱伫不断来找求伊的时阵，得到生命的帮助甲祝福。所以，弟兄姊妹，咱每一个人的生命，咱需要得到属灵的生命的粮食。这个粮食，咱做伙来念吼，供应、安乐，得到引带，得到陪伴，嘛得到保护，心灵嘛要得到安慰，甚至搁得到拯救，甚至搁当享受安怎得到福乐、恩惠、主啊，永远的归属。所以基督徒非常好，就是心灵上生命内面得到饱足的时阵，你得到了属灵生命上的粮食。这个粮食要从哪里来？从哪里来？我们一定可以知道的，勇敢的说出来。对倒位来？上帝的话来，对上帝遐来，对咱的主耶稣基督遐来。所以你要认捌耶稣基督，你要认捌上帝创造，你要认捌上帝手术，就爱对上帝的话语下来。弟兄姊妹，有时咱的一生经历多多，无论是身边苦险，无论是对人生的生命的生老病甲死，咱的生命因为咱清楚知，疼咱的上帝就是真做咱的大福者。所以规本的圣经，无论是先人的描述、先知的苦劝、耶稣的故事，以及门徒的使命的生命内面，咱拢清楚看见，因一再的表明上帝疼咱的事实，甚至上帝充满疼的上帝。弟兄姊妹，你若要看，按照咱的读经的进度，即礼拜咧讲啥物？讲一个先知叫啥？何西阿先知。何西阿伊是一个先知，伊怎样看见北国以色列游玩伫享受上帝所予因的迦南地这个产业的内底，因咧欢欢喜喜咧自责，因咧自责咧讲哇，阮享受，阮有得到这个物件，但是因是咧拜啥物人？因咧拜巴力。伊毋是真实咧拜上帝，但是因的心伫外面就讲因咧拜上帝。所以弟兄姊妹，有时咱敬拜上帝的时阵，咱也做讲咱是咧敬拜上帝，但是事实上，咱的心境内面煞是咧啥？哦，迄若是我，迄哪有通有遮个物件？若毋是我吼，哪有通做遮个代志？弟兄姊妹，当一个人开始接受耶稣基督，伊会开始看见家己的不足，家己的软弱，家己是一个犯罪人。当一个人开始领受耶稣基督的时，伊会开始甲咱的主上帝创造的主上帝开始建立一个好的关系。这个关系会当开始你的生命，帮助你的生命带入你真实的自我对信仰的价值观的改变。所以，弟兄姊妹，每一个人的生活经验有相款无？有相款无？无相款。有的人是做医生，伫个生命中间，当伊工作的中间，看见人的软弱，伊会甲伊的患者、甲伊的身躯边的亲人、甲朋友讲，你着爱注意，好好保守你的身躯，因为伊有研究过、了解过，知影人的细胞，知影人的反应。当一个做工的人，伊会知影讲，脚踏车着爱安怎骑，你着爱安怎保养。当一个人咧食饭，伊晓煮食，伊会晓知影讲煮食，你着爱安怎处理，才会当互你的食食开水好食。弟兄姊妹，每一个人的信仰生命经验嘛是相款，无相款的经历对主遐来就是无相款。当你开始明白这位充满疼的上帝，你就会开始注重这代志，就是你的生命要安怎样来为主做美好的工作。这就是今仔日牧师要希望通过一个主题，叫做三件的信仰模样，做伙咱来思考。伫咱今仔日所看的圣经在内面，咱会当看见耶稣伊对门徒所传达的任务甲使命内面，其实这门徒因敢清楚看到，其实你有机会甲看头前面吼，彼得的故事你就知影吼。一开始。耶稣伊问彼得，伊甲伊讲，伊要甲伊洗他，准备要甲伊洗他。彼得甲伊回答啥物？伊讲主啊，你要洗我的骹吗？哦，伊真做惊讶。主啊，老主，你要洗我的骹吗？耶稣甲伊回答讲啥？啥喏？耶稣要甲伊回答即句话。伊讲我所做的，你到今你还阁唔知影，后来你必然会明白。
意思了清清楚楚甲比着讲，你无标准，我想要要甲你洗卡的意思。所以这个时阵呢，比着就搁回答第二句话，帮我帮。伊搁回答第二句话，伊讲你唔通洗我的卡啦，不要洗我的脚。耶稣就搁讲一句啊，伊讲，那你无要互我为你洗卡来做一个示范的时阵，你就安怎？你就甲我无分啊，无关系啊。有时吼，咱服侍别人的时阵吼，别人拢会感觉啊，歹势啦，免啦免啦，你莫甲我服侍，你莫甲我用啦，这我家己来就好。我有时咧关心一个会友的时阵，有会友会甲我讲，牧师，迄个无效啊啦，唔免去关心啊啦。我心内惊一跳，因为我知影讲，咱真做一个信主的人，咱领受这个救赎的恩典甲疼的时阵，是安怎有需要时就无要来关心。你兄弟姊妹，咱来听，咱来听信，咱来清楚知影，有时咱嘛亲像彼得相款。当主要甲咱洗骹，当主要甲咱服侍，当有人要甲咱服侍的时阵，咱是毋是嘛相反甲咱的心门关起来？你兄弟姊妹，这个时阵，彼得听伊讲了，哇，既然我若要同你有关系吼，伊就甲主讲，主啊，不但我的骹，连我的手甲全身躯我的头拢甲我洗洗，吼，啊，伊讲即句话真趣味吼。耶稣就去甲伊讲，既然洗过身躯的，只要甲骹洗洗，全身躯就安怎，就清气啊啦，吼。咱是清气的，但是安怎，无完全拢是清气的。即句话是咧对啥物人讲的？对犹太讲。有机会你去看圣经的第11节，吼，应该是第11节，吼，13章的第11节的内面，耶稣伊原底知影要卖伊是啥物人，所以恁人啊。恁拢无完全拢是清气的，耶稣伊安尼讲，所以咱清楚知影，即句话伊咧比较讲，伊就是咧讲，恁的中间有人无完全拢清气。虽然我帮恁洗骹，但是恁爱知影。弟兄姊妹，彼得他会错意，伊误会耶稣的意思。有时我咧想，咱嘛相反，我们会错意，我们会错意牧师的意思。有些时候我们会错意上帝要告诉我们，有些时候我们会错意老师给我们的意思。有无？我记得学生时代吼，上多就是讲，老师，我们今天各位同学老师想要给你们一个方向，就是这个礼拜的考试，老师要考的部分就是几页到第几页。讲完了以后呢，我们很多学生同学学生就开始讲，老师卡不爱直接甲咱讲答案。我相信有做过学生的人，拢有这个经验。你会想讲，既然老师也甲我讲啦最好是逐个拢去甲我讲，更较好。我会当体会着，比着敢若嘛是类似这个意思讲，耶稣啊，你既然甲我洗啊全身躯拢帮我洗洗。但是弟兄姊妹，有真侪时阵，咱会为在生命，咱也做讲咱洗礼，咱也做讲咱经做过彼此洗脚的动作。但是你敢有清楚知影？有当时咱伫教会内面，咱掠做演变做，有当时咱的服侍是追求个人的清气，追求一个行为的动作，但是咱却无真实去体会着彼此洗脚的对象。当这个人，互你来甲服侍的时阵，你煞安怎？你的生命无真实得到改变来影响这个人，反倒倒因为你这个动作煞换互伊得到换倒。所以弟兄姊妹，彼此洗脚是一个彼此的关系。彼此的洗脚，毋是讲我今仔日甲你做了，当伊有生命有改变，要来甲你帮站换，伊来甲你服侍的时阵，伊讲免，但是拢别人，有时我感觉有时人的彼此互相关系是安尼。所以弟兄姊妹，一般的人来讲，人拢真介意得到别人的代志的服侍，得到别人的服侍。但是伊无欢喜，甚至无介意去服侍别人，这是咱来思考的。主伫这个所在，绝对要甲咱讲，彼此服侍的真要紧的态度甲概念。如果咱活伫主的内面，咱忘着这个生命，但是每一摆当咱拄着别人的时阵，咱就安怎？咱就爱自然将咱生命见证，就会当去供应别人，会当去回应别人。所以
当咱领受即个救恩，咱也自然通过咱的服侍，通过咱的帮赞，就会当帮赞互即个人生命嘛相反，亲像伊的骹伊洗净。所以就有兄弟姊妹，一个心灵有健全的人，当伊伫服侍中间，伊会哪来哪成熟，甚至伫服侍中间，伊得着成就，伊会晓诚做一个听伊的人。但是如果当伊得着成就，无论是伫音乐，无论是伫伊的成就的内底，伊无法度通谦卑屈落，搁去服侍别人的时阵，反倒当伊的心是一个平和。所以，各位兄弟姊妹，约翰一书伫即礼拜，约书亚堂客真甘心互使一大路过，含咱的约书亚堂客在东港兄弟做伙去到伫万山教会。伫迄个所在，完整甲约翰一书、一二三书拢甲看落。约翰一二三书是约翰老约翰所写，伫迄过程中间，每一个兄弟拢受装备、受启示、受帮助甲祝福。所以伫迄过程中间，阮做伙看到一段圣经节，约翰一书的第3章第11节到第14节，内面讲咱应当彼此相听。这就是恁对起初所听见的命令啊！约翰就讲，唔通亲像该阮，咱知影该阮吼，该阮甲阿伯因安怎，伊是兄弟仔关系，但是即个该阮是安怎，看到伊的农产品安怎好，但是我的是歹，煞变做安怎，甲伊的兄弟害死。所以伫迄个过程的中间，咱这兄弟安怎？伊讲兄弟啊，世间人若是怨恨你，毋通掠做稀奇啊。有时安怎？咱因为疼兄弟，就知影已经是出死入生。无疼心的，乃是夭搁伫死亡的内底。各位兄弟姊妹，当我看即段圣经节的时阵，有时我就清楚知影，彼此相连关系是爱付出代价。有当时是性命，有当时是危险。你会发觉讲，是安怎我咧关心伊，是安怎我咧付出代价，是安怎我的亲人看我无目白，毋通掠做稀奇啊！有时咱是咧付出代价。各位兄弟姊妹，有一个老阿公吼，有一个老爷爷吼，伊伫大家人拢看伊无目白，甚至伫街仔路内底无人要看伊。亲像咱时常做的见证吼，伫咱的会中，咱过去一个信仰的真会，然后就是相款。即个老阿伯呢，伊无人要甲看，嘛无人要甲讲话。每一个人看到伊，只不过是伫粪扫，即个粪扫桶的边仔，有时伫咧捡粪扫。伊迄窟安尼挑久，互看甲无目白，嘛无人会甲伊注意。有当时有真侪。负责人，也是侪外人，边仔伫遐讲是非的人，伊就开始自责，伫遐咧讲啊，即个人吼，可能吼发生啥物代志，厝内吼安怎，吼某一定死啊啦，吼啊迄囝吼无要有效啦，啊所以对伊安怎，真可怜啊！即个吼神经病啦，妄想去来调查，真可怜，歹调查，危险！一群人伊开始伫迄个所在，咧看待即个。老大人，当伫这过程的内底，有真侪人看伊，毋但看伊安尼，甚至日子一天过去，伫这个乡镇的内底，开始发生一个变化，就是道路的内底真侪粪扫，哪来哪做，甚至这粪扫，敢若拢全无人咧整理。这庄内每一个人就开始组织开一个会议，讲到底吼发生啥物代志？是安怎过去吼，安怎清气？我想大家人拢会开始想起我头仔讲的即个老大人。有一个囡仔，伊就讲，最近哦，有一位那个乞丐阿伯吼，他好像没有看到了呢。哇，大家人就开始咧想，讲，无咱过来看卖，看到底发生啥物代志。每一个人就开始大家做伙去到伊的厝，伊所住的所在。后来入去迄内底时阵，看见一项代志。就是因过去，逐人的厝内有做迄个啥，
有做英国的物仔，要单调的山西产品，要单调的英国的物件，拢放伫即个阿伯的厝内摆甲整齐整齐，而且拢清气放伫迄个所在。当大家想起讲，哇，即个老阿伯用心良苦，自从伊破病了后，3、4天拢无出来，即个乡镇拢安怎？垃圾味了，环境用甲安尼太高烂了。其实咱会当知影，即个乡镇的太高粪扫的多，拢是啥？是即阿伯的问题吗？请问，其实不是即阿伯的问题，我感觉是人的问题。人的问题是因为咱会想讲，反正有人会创，有人会做，有人会处理，大家拢真见识。原来真正的太高，毋是即个老大人，是伊家己。当伊看到讲，遮个物件伫伊个厝竟然是遮尔啊水，摆甲真济真济。但是遮个物件伫我的眼中看起来是啥？是粪子。你兄弟姊妹，有时咱会赢做讲有真侪物件，咱拢是无需要，然后来单掉。但是咱甲遮个物件煞无法忘记，祝福别人。有时咱嘛将咱家己心内话，亲像一个粪扫弹落。你兄弟姊妹。学校的教室有真侪，我细汉的时阵时常看见有的同学讲，老师那个卫生股长他没有把那件事情做好，所以那个垃圾桶脏得要命。我心内咧想讲，这个学生的心内是咧想啥？这个教室是大家的，你兄弟姊妹，教育环境嘛是相款，你兄弟姊妹，家庭的清洁嘛是相款。你若想讲吼，等你到伊厝里吼。敢若讲迄清气无清气是太太的责任吼，我甲你讲，你着爱反省。有时当我长期时阵，我会想讲，我师娘啊，啊拢无看到清气啊，我有捌为着安尼来真做悔改，因为我感觉这毋是我师娘的责任，即个家庭是阮大家做伙爱来经营，做伙爱来处理。你兄弟姊妹，咱做伙咧学习建立一个好的风气，就是爱有好的品格。就是爱有一个好的信仰的生命，灵性的生命。亲像我一开始所讲，当你的生命流失，你着把握，你自然你的生命就会看出，我的生命是有五嘛，我的生命是有目标，我的生命是有一定注意。你兄弟姊妹，伫咱的生命内底，咱嘛着爱时常，亲像今仔日所看的圣经上，彼此互相洗脚、互相相疼的关系。这种的关系是帮助咱，互咱伫彼此提供的中间有充足的安静感、吞润的心，甚至有教育和睦。毋通讲因为我付出较侪，我为人做较侪，然后你着安怎？你来夸口，反倒当你着爱更加谦卑，伫主的面头前献上感谢。因为上帝互你有气力，因为上帝互你有能力，上帝互你有喜乐，所以咱来当做，着尽量来为主做美好的工。所以尊主最大是会当带出有行动咱的生命。所以，兄弟姊妹，我嘛相信，当咱愿意身体力行的，而且是互相彼此相爱、彼此洗脚的行动，我们一起来见证。那这会见证，见证主耶稣基督，伊就是用这款救赎的生命，愿意为着伊的学生屈乐去愿，伊照这个模样，伊讲照着我为恁做的。恁着对我安尼来行，弟兄姊妹，我相信上帝教会，咱的教会，伫即个社区，伫咱的厝内，甚至伫咱彼此的关系中间，咱就会看见上帝是遮尔啊疼咱，甚至咱的教会是充满吸引咱的教会，阿门。